品是有多少？一条大鱼，一条大鱼，还有下面还有3条小鱼嘛。3条小鱼。对。波仔啊，哎，咱们今天还是1条没有。咱们传统队这边是有1条大鱼，然后还有阿杰3条小鱼，3条小鱼啊。比赛就是比赛，我们还是得宣布一下最终的结果。那今天1个小时比赛捕鱼，那最终胜利者是传统队。好，看着自己1条鱼都没有捕获的一抛网，强忍的笑也掩盖不了他内心的不服输。回到家中的他反复思索，总觉得自己的网没有问题，捕不到鱼是因为湖面太大，湖水太深造成的。哎呀，求你了，去抓鱼吧。我们下次好不好？爸爸今天真的没空啊。不要嘛，就今天，走吧。在女儿的催促下，潜水鱼池的验证就开始了。1网、2网、3网，没有1条鱼被捕捉上来，波仔逐渐消沉。再想起昨天的比赛，就更没有信心了。这还是没鱼啊！空网，空网，还是空网。站在旁边的女儿都有些不耐烦了。爸爸，怎么又没鱼啊？到底能不能捕到啊？唉，再试试吧，好吧。还是没有啊。爸爸已经尽力了。唉，要不我们走吧？好吧。哎呀，今天1只鱼都没捕到。良心，爸爸这次渔网没弄好，放心，下次爸爸一定设计一道可以捉很多鱼的网，好吗？相信爸爸。好的。让女儿失望的波仔明显提不起斗志，一边走路一边想着这网该如何改进呢？郝老师，你看人家都说是漏网之鱼啊，我觉得这个网应该叫漏鱼之网。最后的结果是1条鱼都没有捕到，那么问题出在什么地方呢？这个材质选择有些问题。它这个渔网呢底部有一个比较大的算是一个网罩吧。它是用的塑料的材质。那我们知道呢，一般钓鱼或者是撒网底下一般都会用铅坠。